正侪代志爱做，但是有一项，咱是阿无法度讲。第一个，迄、那个新的用处，吼、哦，咱爸母国家也歹用处，咱是讲新的，吼、哦，迄个用处出来，咱也办法无办法。这第二项是课堂部分。那咱古早拄啊战后的时阵，我会记迄阵吼啊，迄、那个李敖吼，伊是因老爸读台中一中嘛，吼、哦，伊甲阮老爸拄啊差不多共即个概念。我听讲，迄阵咱的高中吼，一中嘛，咱用第一教，上高中，轮回波、博士波，吼、哦，啊，当然遐外省的学生都足不怪。我以前古早时阵，咱实在是用第一来教，咱想讲广东、香港人用广东文教，因为即、這个吼在科学的嘛，但是尾仔拢无教嘛，袂晓啊，所以科学这部分，吼、哦，新的描述甲科学的描述这部分，绝对是爱国家来教，咱父母共同教，吼、哦。第二项讲咱啊，咱这个刘爷来嘛，对吧？好，比如讲啊，这个小英主席十年政纲要开始完嘛，好啊，差不多他阿未完全依然的部分，我唔知伊要算的多一部分，要加咧依然部分。咱今日八招讲，咱今日老去关注哈，八招刘爷来讲讲十年政纲内底，好一定爱有咱这个呼吁一部分，阿个提了，啊，当然咱今日讲，咱阿只努力个阿个。我有那回应，你只首先你要来讲这个科技。